也比你糟吗？嗯，我想认真的问你，你觉得我有变胖吗？没有啊。真的吗？你可以老实说，没关系。真的啊，跟之前一样没有变胖。别安慰我了，我知道我很胖，你就老实说吧。可是就真的没有啊。振作一点啊，我们当初说好要对彼此诚实的，我现在变胖了，你竟然不敢跟我说。好，有变胖一点点。Baby， 你现在是在嫌我胖吗？